我们有排，就是去另外的城市走走，就是这里，这叫我不太会发，我试试看，我觉得应该叫 Olyon， 对。然后这里的就是这个城市呢，稍微上网看一下是跟圣女贞德有关的一个城市，可是因为我不太清楚详细的历史背景跟故事，所以我就不要乱讲，你们可以上网去查一下。那今天其实因为这个地方离我们住的地方就是一个小时多两个小时以内的火车，每天都待在同一个城市就也有点闷，所以今天就想说来这边就是走走看看。不过也没有排什么特别的事啦，最主要就是看一下不一样的城市这样。我们现在出了车站，就走在那个主要的街道上，这边就是商业区域，很多逛街的东西。然后呢，我就发现这城市比我们刚刚就是我们住的地方呢来的比较大吗？应该是说比较大吗？我不会讲，就是感觉比较繁荣吧，对不对？然后这边也比较多亚洲面孔，我们住的那个地方好像很偶尔才会看到，可能两天才会看到一个亚洲面孔这样。但是在这边就是从火车站，然后走在路上啊，到处都可以看到亚洲人这样子，感觉这边就真的是比较繁荣。刚刚我拍地上就是沿途的这个符号，是跟圣女贞德有关的一个表现方式吧。边有吗？沿途都有。我们现在就在主要的广场，我后面呢就是很著名的圣女贞德的雕像。然后因为现在也是圣诞节左右，所以他们就把这个广场围起来，就是在做一个 Christmas Market 这样子。现在我们已经来到教堂前面了，很壮观呢。等一下进去看看。我们出来了，然后刚刚那个教堂我稍微有拍一圈给大家看，但是因为里面很神圣很肃静，所以我也不敢在那边讲话，然后也就是大概拍一下让你们看这样子。然后现在我们要去下一个点，我们现在走在路上，然后后面刚刚我拍的这个 building 呢是圣女贞德的家，我觉得蛮有意义的，所以刚刚拍下来给你们看一下。
在去下一个行程之前，我们先来吃午餐，然后Maxi。这是你的赞助商吗？Maxi，不客气。Thank you。他刚送菜，然后因为现在中午12点时间嘛，现在不来吃的话，他们2点又休息了，我们就找了一个在广场附近的餐厅，还蛮多人的。然后刚刚看 menu， 感觉蛮好吃的。片看起来比较大盘，想要把培根挑一挑给你。蛮好吃的耶， cheese 味很重，可是不会腻。有 cheese 的味道，但没有很咸，你应该会觉得不够咸，对不对？可能你要跟 salmon 一起吃，但因为我的有很多 cheese 融化，很咸呢。我觉得你要跟鱼肉一起吃，因为鱼肉蛮咸的。刚刚吃完午餐，然后吃的是这一家，看不到，我再把资讯栏，就是写那个餐厅的名字放在资讯栏。然后现在要去一个豪宅，它是16世纪的豪宅，现在变成是市政厅，里面有一些艺术品啊什么的可以参观，然后是免费入场的，所以我们想要去那边看看。我们现在进来这个市政厅了，超美的，很豪华。你们看后面的灯，然后地毯啊、墙壁啊，我觉得也蛮奢华的。可以感觉到这个 building 很历史悠久，因为走在木板地上会听到那个木板的 cracking 的声音。刚刚离开市政厅，然后就来河边。对，这条河叫做罗雅尔河，对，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然后我们就打算就是坐在河边喝咖啡休息一下这样子。现在大概是下午3点多的时间。不怕人呢、欸，我觉得他们越来越往你那边走，你们会怕哦。有人来喂他们，
有人拿吐司来喂他们，这种没有行程的感觉蛮好的，就是很悠闲。那个，他是在讲话吗？还是因为他吃东西所以很激动啊？Hello， 大家。没错，我们现在又来最后一个圣诞市集，就是喝热红酒。那时间差不多了，这就是今天最后一个行程。等一下就要坐火车，就是回到我们住的城市了。今天就是一样，就是走走逛逛，没有什么重点的日常影片，希望大家会喜欢哦。记得要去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个影片见，拜拜。Well, I read that the French always say what's on their mind, leaving lipstick stains on tall glasses of wine. Practically invented being nonchalant for fun. They tear apart Voltaire just like afternoon croissants, strolling over bridges that were built in Renaissance. Isn't that what every romance loving 20-something woman wants?